今天嘟嘟送回去了，我带你来城口来看枫叶。我们过好2人世界哈，难得的2人世界时光。哎，好久没啥子？哎，扎人了！你不喜欢啊？你不炒豆干啊？我不炒，我们是4人席。烦死了！所以说你看嘛，两口子还是要多出来转一下，哪怕看山山水水，多增进我们的感情嘛。就是，看那全是金黄的，看起来是舒服哈，只是心情一下就舒畅。主要是免费呀。想不想释放下你的压力？跟你在一起没得压力了哥。可以噻。没得压力了哥嘛。哦。我教你。一个。哦。你能不能给我买个好的衣服了哥？你看我的脱毛毛啊！啊，你是个狗儿啦，你是个金毛儿啦！我的一身都是。不给我了，我们只说垃圾不收问题。我虽然可能低压力，但是你个死真的昨天都冲你跑完了。是问题了，别个那么优雅的泡面，一点都不懂浪漫，走我们就吃泡面哈。谢谢，给我2个欧嘛哈。要得，谢谢。你还不讲理哈？你莫说那风景真的好啊哈。是啊，你们吃泡面还可以，吃多香啊！这一个啊，雨姐。你2个咸盐包啊，那边不能吃吗？不能吃吗？走过去。让我吃。边吃边欣赏风景，懂不懂嘛？是吧？香啊！浩哥，你看那还有一个歪脖子树。我就是照着你那个歪脖子树高头了。那高头有个草坪，我等下带你看看嘛。要得，哇，你看那叶子好乖。等明年夏天的时候，可以把嘟嘟带来，可以在河边耍水，还可以摸鱼。可以啊，但是那水有点凉快哦。热天就是要凉快呀。浩哥，啊，你们房子好好哦，今天我们的房子也按照这种来哈。这牌花不少钱了，你去问他看他叔叔。去问看看。叔叔啊，那房子是你们个人打造出来的啊？这种花费好多哟。拿到了，30万。天哪！但是看起确实很安逸。舒服嘛？要远点。你感觉说嘛？可以，我可以在这儿耍一下午。不好意思，我不晓得你车过来。浩哥，我都不想回去了。要是再有块地可以种菜就安逸了。那我走了啊。我呀。你们在这耍呀？那算了，我要跟你一路。你们2个居然还吃得那个香，你们不想万万在屋头，想爸爸妈妈那些场景。别跟婆婆在亲得很。就是啊，我现在来耍不了，他有时候耍的时候也不带。不，现在你带了，他也不见得会带你。我也是啊，好像嘟嘟吃个猪肉真香。你夹看不出来你像他。你夹不夹？来雨姐，今天你耍辛苦了的哦，整个做脚哈。耍还耍辛苦了啊！虽然我们屋头也是做腊肉的，但是城口的腊肉也值得品尝，要互相借鉴，怎么样？好吃啊！